可能很多朋友会不知道，特别是喝葡萄酒的朋友，不知道清酒，所谓酿造清酒，使用的原料是米，对，当然是米啊，但是他们有一个统一的一个称呼，并不是。其实所有的米当然都可以拿来酿酒，但是你要酿造好的清酒的话，在日本有一个专有的名词，针对这些比较不一样的米，可以拿来酿酒的米，主要是拿来酿酒的米，有一个特定的称谓，叫做酒造好事米。我面前这边有我之前写过的讲义，因为它有一些定义的东西，我不想背哦，等一下我会把它念出来，顺便解释一下。那对于这些朋友们来说呢，特别是对喝葡萄酒的朋友们来说呢，酒造好事米，酒造很容易理解。它那个酒造呢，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日本酒造，然后那个酒造，但是它可以把造把它当成一个动词来看，酒造就是造酒的意思，要酿造酒嘛。好事米，好的话这很好理解，适合很好适合的米。简单讲就是说，虽然它排列组合看起来很奇怪，特别对台湾人或是对葡萄酒的酒友来说，但是酒造好事米指的就是说，这些品种的米呢，因为符合了某些特性，它很适合拿来酿酒，或是反过来讲，如果你要拿来酿酒的米呢，如果没有满足这些条件的话，它通常就不会被归类在酒造好事米的范围里面。不过当然，我还是要强调一句哦，这个酒造好事米呢，它不是一个强制的规定，就是说它符合这样子的一些规范哦，那99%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它一定是一个酒造好事米，但是你不符合我等一下要讲的这些规范，可不可以拿来酿酒？当然也可以啊，当然也可以。而且日本人其实不会在清酒的酒标上面写说这是酒造好事米，不会这样写。那我们由此去反推这个葡萄酒的部分的话，葡萄酒你有听过什么叫做酒造好事葡萄哦？好事多有啦，好事葡萄你有听过吗？没有，或者是说这些葡萄特别适合拿来酿酒？没有。但是我们可以在市场上，或者是你去念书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底下的这样的说法，就是说这种是酿酒用葡萄，这种是食用葡萄。但是不管是酿酒用葡萄，我看食用葡萄，或者是酒造好事米，或者是一般的所谓的饭米，食用的饭米，他们其实基本上呢，都还是葡萄家族，都还是这个米的家族。那并没有说适合酿酒的葡萄不能拿来吃，好不好吃是一回事哈，因为酿酒葡萄也有它自己的一些，就像酒造好事米一样，有它的规范在，就是不是规范，就是有一些它的特征在。比方讲，它很甜，通常都比较小，然后通常皮比较厚，通常它表面的花色素、花青素等等会比较多等等的哈。那食用的葡萄的话，它当然不会又小又厚又怎么样又涩，那当然这个对一般人来讲就吃不下去嘛。所以食用葡萄一般我们甚至把它做到无籽了，对不对？无籽那个就是那种无籽葡萄几乎都是用嫁接出来的嘛，假设不让它产生基因的突变。那种葡萄很多很多，你说那可不可以拿来酿酒？当然也可以，可是你人要食用跟要拿来酿酒，这中间酿酒会发生很多这个不能讲变异，发生很多过程。它主要目的是为了要产生酒精，可是吃葡萄你不是为了要产生酒精的，没有人吃饱吃一吃醉嘛，对不对？
以这个道理回过头来看这个酒造好事米，我今天是最主要是要讲酒造好事米，因为葡萄对大家来讲是比较显而易见的，就是说你今天，假定你有兴趣想要酿酒的话，酿葡萄酒的话，很简单就可以达成，好不好喝是另外一回事哦哈，很简单就可以达成，可是你要拿米来酿成清酒的话，很困难。这就是我为什么会强调说，我一直讲说，清酒是制造出来的酒，制造这个的背后的意义就是说，你要花一些知识，花一些精神，要有设备等等的，你才有办法去制造出来。但是你今天叫你如果只是炒个菜什么的，那不叫制造。那简单的番茄炒蛋要叫制造吗？不用嘛，好不好吃是一回事，但是很简单，你要有蛋，有这个番茄就可以炒番茄炒蛋啦，有点油啊就可以炒了，对不对？可是你今天我如果跟你讲说，你要做出一个 cheese 出来的话，cheese 而且是要能够储藏起来的那种 cheese 哈，你有牛奶也是没有用的啊，你没有专业的知识，你没有用的，你会做不出来。有些人甚至连爱玉都不会做了啊，对不对？这个只是一个比喻啊，就是说回过头来说，今天你酿酒的话，你只要知道说这个有葡萄，那你如果糖分不够的话，你就丢糖下去。那怎么样知道糖分够或不够呢？我可以跟各位朋友讲，大部分拿来吃的葡萄呢，糖分都不够，都没有办法跟酿酒葡萄相比。所以你加糖绝对没有错，只是说加了比例多或少的问题。那这个东西呢，就会影响。加太多也不好哦，加太少又怕它会坏，很快就坏掉，因为那个酒精没有很快上来，或者是说那个你的那个发酵的这个小瓶子里面呢，一般都是用小桶子、小瓶子，如果它的甜度不够的话呢，很多杂菌可能就会产生，那这个很容易就酿坏掉了。坏掉了，不是不能喝哦，是坏，不是不好喝哦，是不能喝了。所以基本上糖加多一点是比较正确的做法，比较不容易出错了哦。但如果你还知道说要加一点乳酸的话，那就更厉害了。其实只要有糖的东西很多都可以来酿成酒类哈，那不限于葡萄哈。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不多谈，因为我也不是在教大家怎么酿葡萄酒，因为我自己酿过几次。酿了之后，我坦白讲，我第一次酿的时候我不敢喝，因为我担心，这样到底说会不会是好的啊？但是，我曾经在这个关山镇的时候，当时去那边玩，然后跟当时的女朋友去骑脚踏车这边绕了关山镇。我不是去绕他们的那个什么沿线的什么关山车道，关山脚踏车道不是。我是去走他们的市区或者他们的乡里之间的这些平常生活的地方，我去玩都喜欢玩这样的地方，然后就看到有人在旁边种菜，然后他还有种葡萄，一个阿嬷，然后种葡萄呢，它长的是绿色的葡萄，所以我那时候看到，我问他说这是要自己种来吃，他说可以吃，但是他主要是拿来除了吃之外，还有拿来酿酒。我说你有拿来酿酒？他说对，我就很好奇啊，你怎么酿的呢？因为我看过在花莲的时候，我当然看过人家酿酒，所以我自己才会去做。他就说每年采收下来的什么晒干，不是晒干了，就是风干了之后呢，然后就放到那种乡下都有在卖的那种桶子啊，那种那个大型的塑胶桶那种，然后就加糖什么去酿。他说很快就不用多久，20-30天左右它就好了。然后他酿了之后呢，他也没有做什么过滤，所以我后来很好奇，我说那我可不可以给你买一些？其实我是想喝啦，然后他就跟我讲说，好，那等他忙完，他都带我过去，我们就后来就骑车跟他去他家里面，就看他从那个桌底下阴暗处，在阴暗处，他们也有这方面的观念哈，就是说不能去晒到太阳，然后把它拿出来。这我要讲一个题外话。你要做酱油、味噌什么的，醋啊，反而要晒太阳，然后做葡萄酒反而不要去晒到太阳。这原因是什么呢？
基本上各位只要去思考，它的目的性是不一样，一个是分解蛋白质，一个是分解主要是以糖类为主。那这个中间还是有差异的，不是只有这个差异而已，而是说他们所需要的环境是不一样的。这个部分以后有时间再解释哈。我不想把我这边做成一个科学频道、科普频道，我想要谈的是甚至比较柔性的东西哦，不希望讲的太过硬邦邦的，因为有人不见得大家都喜欢看这样子的东西哦。现在订阅人数超过7000人了，虽然我不晓得人是从哪里来的，但是有些越按赞或是阅览的，就是看的人会比较多，有些人看的就很少，所以我自己在思考说要怎么去做改变。回过头来讲，就是说后来那个阿嬷拿出来，我就看到很多已经像葡萄干一样东西浮在这个桶子里面，然后他就拿那个勺子这样拨一拨，然后就拿杯子，然后就把这个叫生原酒哈，原来的酒倒出来给我喝。我一喝呢，有酒精味，但是我觉得它没有很浓，就是没有到很，我觉得应该没有超过10度，但是是的确货真价实的白葡萄酒，只是喝起来呢，香气就是跟我们一般在喝那种，你去国外买，即便是好事多那种，你去买那白酒，那是味道是完全不一样的，不是不一样啊，就是说差好几个等级，差非常多的等级，但是呢，就是土葡萄，或者是讲说它是食用葡萄去酿造出来的葡萄酒。那我问阿嬷怎么去做，她就很简单啦，加糖啊什么的，然后不要有水分嘛，加糖，然后就慢慢那个葡萄就会缩起来，那个水就跑出来了。其实跟一般酿葡萄酒是一模一样的道理。那回过头来，相较于说，如果我今天给你一把米好了，然后给你一堆米，一包米好了，你有办法酿出清酒出来吗？很困难。如果你就要酿出简单的像小米酒这种比较浊酒这种类似这样的形式的话，不管用小米或是用大米，其实也不会很困难。但是你要知道，方法没有像酿葡萄酒这么的简单，它就需要最主要是要有曲菌，你要有这个或是糖化酵素这种东西，你要去买得到。然后这个有在卖市场或者是一些原料行有在卖。然后你要知道说，就有点像做酒酿一样，它跟酒酿的道理其实是差不多的，只是酒酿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还没有成酒之前的一个状况就对了。那还没有100%成酒，所以酒酿有些喝起来、吃起来会有一些酒的味道，但是它一定会有一个什么，会有很甜的酒酿，通常不是通常酒酿一定是甜的，为什么？因为它有加入曲菌去做分解了，只是它没有弄酵母让它去产生更多的，就是真正的酿酒酵母，去让它产生更多的酒精。它只是天然酵母，然后去作用。最主要是买的那些曲菌，把这个蒸熟的米把它化成糖，然后这个糖分，然后再分解出糖出来，把里面淀粉分解出糖，然后再利用野生的酵母就会产生一点点酒精。然后但最主要是曲菌去分解这个淀粉让它变成糖，所以酵母那个所谓的这个酒酿，就是喝起来就会有一点甜甜的这样子，而且很多酒酿其实都还成米状嘛，表示说它的分解的话没有这个非常完整。那做酒酿呢，基本上跟做清酒还有很大一段差距。不要讲清酒，它跟做成浊酒都还有很大一段的差距。其实我再讲多一点，如果说你把那酒酿拿去中间去捶去搅拌啊，打果汁机什么的，当然是用干净的工具去把它做成粉末的话，那就开始有一点像浊酒了。如果你又有一些比较耐受性好的酵母，或者是说你很注重这个环境，就是说在很低温底下去酿造，就是像日本的这个所谓的寒造一样，那你做出来的这个酒酿呢，就会比较浓。那个浓是包含比较甜，比较有香气，然后它还有酒精
酒精会稍微再强一点。不过这个部分呢，你要去尝试也可以啦。其实做这些东西，不管酿葡萄酒、酿啤酒、酿做酒酿啊、酿酱油啊或什么，其实即便是煮菜也是这样，最终还是要有人去吃啊，要有人来喝，要有人来食用，不然你做这个东西跟做实验做完后，你如果没有要贩卖的话，那贩卖又是另外一回事啊。你要通过安全检查、食品安全检查，要送政府检查什么的，那又是另外一回事。所以当做兴趣玩是可以，可是要小心安全。好，要小心安全。回过头来讲，我把这个酒造好市民讲完，就把今天当做一个结束。各位有没有发觉，我现在控制时间能力越来越好了？但是讲的东西不会比较少哦。我刚刚这样等于简单的把酿酒用葡萄跟食用葡萄做个简单的区分，它们差别在哪里？包含酿造过程，台湾这个我们所谓自己要酿造的话，要怎么去做？基本上就是撒糖，不用加水，撒糖就好。那如果你有糖分计的话，你可以精准量测那个糖度的话会更好。其他的部分参考网络上的一些资料就行了，这很简单。然后不要让它晒太阳，然后卫生安全一定要做好，就是不要有杂菌混进去那这个部分呢？各位有兴趣自己来尝试。但是如果是以酒来讲，以清酒来讲的话，我今天要谈的所谓的酒造好市民呢，这个部分呢，其实在日本的在酿造清酒的时候，它会有一些条件。我刚刚已经提过了，它所谓的条件不是说强制性的一定要这样。他们这个条件其实是比较偏向于说，如果这个米有这样子的条件的话，它会比较容易酿出好喝的清酒。再讲一次哦，如果你这个米这个品种符合这些条件的话，它比较容易酿出好喝的清酒。所以它只是一个充要条件，它不是一个必要条件，因为必要条件那就跟法规比较有关啊，不是。所以你一般的饭米，就吃饭的米也可以来酿，只是它可能很多部分不符合这个酒造好市民的定义，所以它酿出来的酒呢，通常要么就是偏向比较低阶，不然的话就是它比较偏向于一般的只是单纯的米酒而已，而不是真的是拿来贩卖什么可以卖得很好的酒。当然在我讲这些定义，这定义很简单我随便等一下很快就念完了，所以我先把前面这都铺陈好。当然现在呢，有一些新的日本酒造呢，不是新的，就是新一代的来接着之后，他们有去思考到说，因为精米步合这样的东西呢，就是已经把我之前已经提过很多次，把它弄到小小的这样子。那其实所谓的任何果实果肉的特色呢，都是在外面这一层的，就是偏向外面这一层。你今天把外面这个把它磨掉的话，其实中间剩下你的目标变成是要多一点淀粉。那你这样子的结果呢，是不是跟葡萄酒的那个想法，所谓的风土的想法是大相径庭的？为什么？因为你等于是把你要许的是纯粹的东西啦。所以我之前有问过我有提过一个想法，就是说，那你干脆用淀粉来酿酒就好了，或是你干脆用葡萄糖来酿酒就好了。其实用淀粉来酿酒的话，单纯用淀粉来酿酒的话，可不可以？可以啊。它精米步合是多少？应该算无限还是算零？我这个看要怎么去定义。但是你也可以用，只要有淀粉，你用曲菌什么的，这时候你完全没有杂质那酿出来酒好不好喝？好不好喝？就精米步合几乎趋近于零了，好不好喝？这各位朋友如果有在很追求精米步合的话，你可以问问看自己，你今天买了一个精米步合酒，2哥3啊、9啊、10啊、甚至7啊、8，哇，号称精米到怎么样的程度的？那我问你，纯粹用淀粉的话，精米步合是不是零了？精米步合零的话，那
1或0这样，那酿出来是不是理论上应该更好喝才对？但事实上是这样吗？答案不是。好，答案不是。你可以去查任何的文件了。今天你单纯只是拿淀粉来酿酒的话，人工化来酿酒的话，有一点化学式或量产式的来酿酒的话，这样的酒会不会有人买账买单？不会，不会，那就很奇怪啦。为什么要花那么多的功夫去把它磨到很小，然后再去酿酒，然后又卖的很贵，因为成本很高。那我今天直接用淀粉拿来酿酒，有曲菌啊，有酵母啊什么的，酵母菌啊什么去酿酒，可能酿出来就不好喝。那这个中间从8、9、10、9、8一直倒数到0到1到0，为什么反而我用纯粹的东西去酿出来的东西反而不好喝？能不能去思考过这个道理？好，回过头来讲酒造好市民呢，就是基本上呢，我还在强调一次哦，它只是说，如果你满足这个条件，它就比较好造酒、酿造酒，并不是说不符合就不能拿来酿酒。所以刚刚提到了，现在有很多喝葡萄酒的酿酒世家2代哈，他们是日本酿酒世家的2代、3代，他们是喝葡萄酒可能放洋，或是去学到的那个酿造技术了。他们会去思考国外的所谓葡萄酒的风土的部分，然后再回过头来看清酒的部分，就会产生像我类似这样刚刚讲的这样的疑问。所以呢，很多酒造开始尝试着用饭米，就是他那饭米也不是纯粹的吃饭呐，但是就是可能他们叫酿酒用的饭米，好有这样的称呼，但是它也是一个很模糊的东西，并没有一个完整的定义哈。然后甚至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甚至连月光米，我们大家都知道说新舄县的月光米很有名啊，很好吃啊，梗米啊什么的。那有没有人拿这个食用米，而且是很好很顶级的食用米，月光米拿来酿酒？有哦，市场上有哦，只是它上面写的不是月光，不是那个月光2个字，它是用日文的那个。我忘记是平假名还是片假名去写出来的，但是你去查出来，比方你喝的酒，它上面写的用什么米，它其实就是月光米。好，那但是它用的是那个日文在写的，这些东西呢，各位都可以去找一找。喝葡萄酒真的不要只看精米步合，真的不要只看精米步合，精米步合只是4个重要数据里面的其中一项。我个人觉得。日本酒度跟酸度是更重要的。我一直讲说，我要讲这个几度到几度才是要合适的，不管日本酒度或者是酸度，这部分我会整理出，不是整理，我早就有整理好了这个。但是我不希望从头到尾一段时间都在讲清酒，或一段时间都在讲葡萄酒，我要穿插的讲。我也答应过，我还要讲一些食物的东西啊，什么叫好吃的原理啊，然后。一直有很多事情可以触发我的一些想象，按赞、订阅、分享嘛，尽量把人拉起来，这样我讲起来会比较有，会比较有精神一点哈。那关于酒造好市民呢，这几个我们英文叫做 criteria 这些条件呢，我要再强调一次，它不是必要条件。你不符合，你一样可以酿造，但是符合只是比较好酿造而已。好，比较好酿造，那比较好酿造是代表说一定会比较好喝吗？不一定。酒造好市民，我列了几个条件，大概8、9个、10个条件左右。第一个是呢，这是从日本那边去把它翻译过来的。第一个是米粒一定要大。那什么叫大？他们是以1000颗的这个米，好，如果这是某种米，你把它取1000颗出来，他希望这1000颗的重量是在25到30克之间。再强调一次哦，
酒造好市米，只是说这样比较好酿造，并没有说不符合。它假定是24克，假定是38克，就不行，没有这样讲哦。然后通常酒造好市米呢，你想想看，它长的米比较重，所以它的那个稻穗啊，不稻穗，那个稻杆啊，一定是比较高的那种。你如果说真的是比较低的稻杆，然后那个米这么重，是不是一垂下来就碰到地上了，对不对？所以通常这种酒造好市米的这种稻穗通常都比较高，它是优点也是缺点。优点就我刚刚讲了，它可以保持着米粒的这个就是在上面，而且晒得到太阳，不是米粒啊，稻穗哈。但是呢，缺点就是说它很容易受到风的影响，一吹它可能会倒伏。你也知道嘛，这个你种的盆栽，台风来的时候，那个我们都要把那个长得比较高的把它放平啊。为什么？怕风一吹它就倒啦。这个是一样的道理啊。第三个是新白大，新白什么叫新白呢？新白就是我们如果米一颗这么大的话，它中间通常都会有一些白白的部分，各位可以去看。它这个新白不见得在中间，它可能要靠上面、靠下面都有可能。但是我们先假定它是在中间的话，就是中间的新白，我们希望它能够大一点。为什么大一点？因为这个新白呢，其实并不是里面有包东西哦，而是说里面通常它因为越里面的话，淀粉比例越高嘛。那你如果新白越大，表示里面的这个米心的这个位置的淀粉呢，它是比较松软的部分，会比较松松软软的，然后不透光。不透光呢，这个你说松软不是比较容易透光吗？不是，当它那个结晶的很完整的时候呢，其实光其实就直接可以穿过去。可是如果里面是这样摆了一堆东西在里面，就是那个淀粉是松松软软，就是链接没有那么紧密的话，光进去很容易就会折射，然后你就可能看不透，甚至穿不过去，所以你看到它就会变白色的。为什么？因为米本身就是白，就是这个什么吸收光、反射光，这个我先不谈，反正那个就是穿不透的意思。光穿不透的话，中间这个白色看起来就比较明显，那就是米心比较松软。那为什么讲出新白大是优点呢？是因为你如果精米精到后面，你要的就是淀粉嘛，对不对？所以你如果底下还是很结实的淀粉的话呢，你在酿酒过程中，你在运用曲菌去切淀粉，去把它糖化的话，会比较困难。所以如果是颗粒大的酒米，然后中间的新白又比较大的话呢，它相对来讲就是比较容易酿酒，因为这个在曲菌来的时候呢，它很容易就可以相对来讲比较容易去分解成为糖，或者是蛋白质容易分解成为氨基酸。然后这一点就跟我写的第二点容易精白是有关系的。你这样看，它的硬度它的意思是说外面硬度要高，外面的硬度要高，然后里面的新白要大，就里面的硬度要小一点点。然后这个你前面在那边拼命的去做这个精米步合去磨这个米的时候呢，你很容易就靠近这个中间这个新白这个位置。它跟所谓的这个新白大或新白软、新白大和这个所谓外壳这个硬米的硬度外壳硬呢，其实是没有相违背，它是你可以去联想的。好像这样的米呢，它精米精到某个程度了之后呢，那个米心就看得到了。那米心就是比较软的部分嘛，就是淀粉比较松软的部分了。那你花时间在精米的过程就会比较少、比较低、比较快、比较不容易出错。杂质少，杂质他们的定义的杂质是什么呢？蛋白质、脂肪、灰质、其他然后包含维他命 B、水等等的这些东西，主要是在这个那个米的这个胚芽、胚乳这个皮上面我讲过米外面也是有一层皮的。然后这些东西呢，越靠近里面就是以淀粉比较多，但是请注意再强调一次
淀粉比较多，并不代表其他的东西就没有，只是就中间来讲，它淀粉的比例的跟其他的物质相比会拉升，会比较高一些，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他们要精米的目的。可是呢，我之前也有提过，就是说如果那些养分的东西你都把它弄掉的话，那你比如说没有维他命 B 啊，这个人类的生长必需的物质啊，灰质啊、矿物质啊、蛋白质等等，相对比较少的话，你喝这个清酒，它也许可以补充你的体力，但是它没有办法。氨基酸可以啦，它可以让你的肌肉是比较热，可是基本上在日本制造日本清酒的话，它会尽量减少氨基酸的比例，即便它会很鲜美，但是因为我讲过了，前几期有讲过，氨基酸有很多种，有些氨基酸是会带给人苦味，不见得这么好喝，或是他们所谓的杂味，会影响到这个喝起来呢那种比较偏水果的风味的，它会影响到。所以这个部分呢，他希望能够这个米呢，如果说我要透过精米啊把外层去掉，当然也可以。但是如果这个米呢本身这方面的东西就比较少，他们所谓的杂质，对酿酒来讲，它的杂质比较少的话，它就也可以归类在所谓酒造好市民的条件之一。好，就是这样。然后它有一个易生长，易生长不是说这个米容易生长，是说这个蒸米这个米粒啊蒸熟之后呢，它简单讲，益生长其实跟新白大是有一点点类似的道理，就是说它米的那个淀粉那个长链淀粉结合的部分比较少，就是说根啊那个曲菌的根啊要生长进去比较容易，因为曲菌是要生长进去之后的话，它才办法碰触到米心中间的水分什么的，然后它会比较容易去形成良好的发育，良好发育就会分解这个糖化酵素啊，或者是蛋白质的分解酵素，产生氨基酸等等的嘛。所以他希望说这个米粒呢容易生长，米粒生长就是米柚。这一点呢，其实它跟上面那个硬度高呢，其实又有一点相反的意思。那你说为什么会这样？因为硬度高呢，他是说如果这个米的硬度高比较好精米，但是如果说你的米本身呢，外面好精米，里面是软一点的话呢，你只要精米一点点，就磨掉一些，它很容易就产生一个很适合曲菌或酵母菌生长的环境。所以这个部分就是这有一个边界啊，但是很难说哪一个多少就是好，多少就是不好。对于酿造清酒人来讲，他希望硬度高的意思是指很好精米，但是他希望他米那个这个很软，容易生长了。他是意思是说，让曲菌丝能够比较容易进去，就好像葡萄根长在土里面，那个土比较松软，它比较容易进去。你想也知道，如果这个土很硬的话，那葡萄根钻不太下去啊，底下明明有水啊，它那个生长就很困难，对不对？类似的道理哈，所以我常常讲说，如果把一个米蒸好的米啊，精米不合完蒸好的米，这个东西呢，其实可以把它看成是，就好像种葡萄底下的那个土一样。为什么？因为同样都是要吸收土里面的东西，包含水分等等的。然后我们常常讲说，这个葡萄的根如果越深的话，它吸收东西越多。同样的道理，曲菌那根这个长得越里面的话，它越容易去释放或者是吸收这个葡萄那个不是葡萄这个米里面的各项的物质，让这个口味会比较丰富。不过日本酒这些东西呢，讲来讲去，我有时候都会觉得有冲突，就是说是跟什么有冲突？跟精米不合这个原始的意义是有冲突的，因为你又希望它越干，就是里面淀粉质越多，杂质越好，越干净越好。可是你又希望它这样长进吸收更多的东西，你不觉得是有点冲突吗？但是这个酒造好市民的定义就是这样。
然后易吸水，易吸水很简单啊，因为米本身里面虽然有水，但是它不像葡萄一样这么的葡萄85%吧，还多少米好像10%几而已，所以这个水绝对不够它去酿造，通常都要加酿造水。然后再撇开酿造水不谈呢，它可能还要我们不知道洗净蒸吗？米一开始要洗净蒸啊，为什么？因为它让有一些水能够进去。回归到我刚刚讲的那个，如果把这个蒸米当成是种葡萄的土一样的话，一开始的土里面如果没有水的话，没有足够的水，洗净蒸就是水要能够进去嘛，没有足够的水的话，你的曲菌就不容易生长得很好，就土好像比较干燥的感觉，所以比较他说容易吸水，意思其实就好像一片土地一样。如果这土地全部都是水泥的话，你下雨下了半天，水很难进去啊，对不对？几乎进不去，对不对？每次家里老是漏雨，很麻烦啊。但是呢，如果你的土是松松软软的，或者是它很容易吸水进去的话呢，那你这个土地呢就很适合长作物，对不对？当然太黏也不行，黏土也不行，就是这个要取到一个，你要看你要种什么东西啦。宜兰这边附近海边的土大部分都沙土，我讲的沙土是比较水很容易消退，然后那个土呢是刷刷，这不会太粘稠的，这就适合种什么？种花生、种芋头、种这种适合长在地里面的，它那个里面不管是地下茎或地下根，它会膨胀的那一种的。为什么？因为你的土比较松嘛，它就比较容易长得比较好。这也就是沙土比较容易那个种这些所谓的根茎类的植物的这个根茎类的蔬果的原因。那至于说为什么这种砂石型的土也适合种这种瓜果类的东西，我讲的瓜果不是指苦瓜那种长在上面，我讲的是南瓜、西瓜、哈密瓜、香瓜这些东西。是因为这些东西其实基本上都是在地上长的，所以如果说你的这个土壤本身太黏的话，那个水下去之后就积着就跑不了的话，虽然说有助于植物的生长，但是它一旦长一长，它开花结果，那个瓜果泡在水里面，或是比较潮湿的环境下，它就很容易坏掉，这个用思考就知道了。所以基本上要种这种瓜类，就是阳光要强，沙土那个表面要有那个沙土，然后水容易排掉，但是往里面一点点呢，又有足够的那种可以吸水的土。为什么？因为这根下去要吸到水，可是果实要长在这个沙土上面，让它晒太阳啊。这个我们常看到西瓜长出来，可能是外面那一层是绿色的、黄绿色的。和绿色，然后底下还白白，那通常就是那个它的地方晒不到太阳。那你说农夫要不要去翻转那个瓜呢？我有看过啦，我有听过有农夫讲过这样的事情，但是实际上要不要做这个事情？当你去看过真正的西瓜田，好，去花莲产季夏天的时候去看那西瓜田，花莲溪啊、宜兰溪啊什么，你看那西瓜田，那么一大片，你看有多少西瓜在那边的时候，你就会打消去翻西瓜的念头。但是翻西瓜有没有助于说这个西瓜比较好吃？我觉得是有的啊。但是如果我种一个小田地长西瓜出来，然后这个2-3颗我每天去翻了 OK 啊，1-2千颗西瓜很重，易吸水，所以那吸水的过程在什么时候？就洗米、浸米、蒸米，就洗净蒸的过程哈。这个部分呢，吸水率还有每千粒重，就一开始讲的千粒重呢，其实是评判酒造好柿米跟一般泛米最重要的关键。因为这两个特质呢，千粒重很好理解，就是表示这个米比较大颗嘛。那吸水重的话呢，我们吃，除非你要煮稀饭，如果你要吃一般的饭的话，如果很容易吸一大堆水进去，那个饭煮起来常常会太不够 Q 弹，太软了。那这样的结果呢，就不会
在我一般人来讲会觉得这个米不好吃。你有没有在外面吃光了饭煮起来太湿的？那可能是因为通常那个原因是因为水放太多的关系，就是那个饭呢，就是还不到稀饭的水准，但是又跟一般吃的那个饭呢，这样粒粒分明又不一样。那这个时候呢，以饭米来讲，就是通常我们在煮的时候水放太多了。然后以酒造好吃米的话，它反而需要它本身吸水的性能要强，因为它要让这个曲菌什么生长这些都能够进去，因为它要拿来酿酒啊，所以它本身就是一定这个米里面的水，就是整个环境下水分越多越好，不是越多越好，就是一定要达到一个程度以上。你没有这个程度，曲菌也长不好，然后你的曲菌长不好的话，一曲二元三造酿造，一曲都做不好，后面就不用去谈了。40分钟，我赶快结束哈。然后再过来这6点，容易糖化，然后不容易氨基酸化。这个地方就是我之前提过了，你的 amino 就是氨基酸太多也不好，那个会所谓的杂味或者是比较偏向米的味道。但是人家在酿清酒，日本在酿清酒是希望它的果香比较浓，所以他希望容易糖化。这个米是这个好事米是容易糖化，但是不容易氨基酸化。那你说我怎么判别？那靠经验，要靠经验，而且他要跟前面提到那些什么精米啊、洗净蒸啊，甚至你在种这个米的时候，那个过程还有米的品种怎么都有关系。所以这一点这个部分讲的是指这个这种品种的特性，其实还有这样3点哈。但是在这3点讲之前，我先请大家去思考一个问题：它里面有没有提到说这个米要什么香气？这个米要最主要是香气啊哈，它或是颜色或什么没有，他没有提到这些东西。这个东西是葡萄，我们在讲酿酒葡萄会去提到这葡萄天生有一种什么什么味道啊，怎么样，Sauvignon Blanc 有什么味道啊？那个梅洛是比较偏向什么梅子味道啊？然后这个 Pinot Noir 是葡萄本身就比较偏向 cherry 的那种dark cherry 的味道啊。然后这个特别是颜色比较深的，那如果颜色比较浅的呢，可能就比较偏向一般的 red 红色的 cherry 的味道，它都会去形容这样的东西。可是米它都不会提这个，为什么？因为味道这个东西，第一个米本身就很少有特殊的味道。现在目前当然有一些米是这样，比方讲台湾的有一些什么芋香米啊，芋头那个芋啊，芋香米煮起来有个芋头的味道。但是大部分的米不会这样，特别是酒造好事米，所以它根本就没有提到米的部分，米的香气的部分。所以你把它外层把它磨掉的话，加上你又去对这个我刚刚讲这个精米，所以把外层磨掉的话，你更不容易品尝得到它的味道。那我之前也提过了，就是说，你要盲饮去测试说这个酒是用什么米去酿造出来，这个清酒是用什么米去酿造出来的，这个很困难。今天即便是没有去经过这个还没有经过酿造，只是单纯的可能精米之后，你把它拿去蒸，洗净蒸，然后你拿来吃。我问过至少3个日本的这个杜氏，我说这样你可以尝得出它的味道在哪里吗？你可以猜得出它的味道在哪里吗？他就跟我讲，他们跟我的意思表达的意思都是说很困难，大概60%-70%，而且这个条件还是在于说里面的米有的是什么山田锦啊，或者是500万担这种比较常见的酒米。如果是比较少见的话，你要让他猜是很困难的。然后如果酿好酒之后呢，能够猜到米的比例多少？他说2-3成吧，大概2-3成。台湾有人他看到什么酒米，就这个一定怎么样子？那我只能讲佩服了。你知道专业的杜氏都说2-3成呢，更何况你不要忘记一件事情，清酒很容易随着这个时间而慢慢的去做变化，它的变化比葡萄酒要快很多。所以你买一个很有名的酒米所酿造的清酒，
你有没有马上喝？你放了半年再喝，你还要跟我讲说你喝得出那个米的这个酒米的味道？赶快去日本酒造印证，好。然后最后3点就是，你在蒸完米之后呢，外硬内软，然后让这个菌丝呢，它很容易就突破外面那一层。硬是不是说很硬，就是说，它意思说它外硬内软的意思，其实比较偏向于说，我要保持住这个洗净蒸完这个水分还在里面。为什么？就是简单讲，就是我塑造一个良好的一个，好吧，我借用葡萄酒的讲法，就是塑造一个良好的风土状态，让这个曲菌去生长。我一直提到曲菌，就是前面已经提过1曲2元3酿造，曲菌才会分泌这个糖化酵素，还有那个蛋白质分解酵素，这些东西呢，都是为了让后面这个特别是这个糖化酵素是让后面这个酵母菌很好工作的，因为酵母菌要吃糖嘛，然后它才能够分解出这个酒精嘛，所以一开始这个曲菌的生长是很重要，曲菌加上曲米产生出来长得好的东西，长出来一颗一颗发了白毛的这个东西，这个叫什么？这个叫做曲。好，我再强调一次，他这边讲了外硬内软，方便让菌丝进入。这个菌丝进入，它就这个整个曲米最后所完成的这个曲啊，它的风味就会比较好，它有各种各样的酵素，然后因为曲菌的生长，它也是一种菌类，它也会分泌香气啊，它也会产生各种其他的除了糖化酵素之外的其他的物质，所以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此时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像一个葡萄果一样的这个曲啊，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葡萄果一样，然后它是滋味很丰富的葡萄果，然后以此为这个基础，然后再加上酵母菌去酿造，这后面的原理就开始走的有点像是酿葡萄酒一样了。醪造就是说我放在这个酒桶里面开始真正酿造的时候，并行复发酵在酿造的时候呢，这个酒米本身呢，如果是酒造好式米的话，他希望它很快就能够分解开来，溶于水，叫做分解开来。为什么？这也很简单啦、如果你分解开来的话，它就那个发酵才会很完整嘛。如果放在那边泡在那边很慢，它就慢慢才分解的话，那这个会增加这个失败的风险。我们酿酒当然希望是控制环境，特别是在古代的时候。但是如果米本身它就一下就很容易就分解，相对来讲容易分解的话，它酿造酒，暴露在这种危险的环境底下的时间就越少。为什么？因为当它很快溶解的时候，曲菌啊、酵母菌很快共同作用的时候呢，那个酒精度很快就会上来。上来之后，杂菌就没办法生长了，因为杂菌，我讲的那些酵母菌所以当然要挑过，不论是丈夫酵母，或者是你去买这个协会酵母一样，它很快让酒精度上升之后，杂菌就很多就死掉了。杀死这个细菌呢，不是说一定要75度的那种酒精来杀菌的，不是哦。只要酒精度上来之后，很多病菌开始就承受不住了哦。75度只是几乎能够杀掉大部分的菌而已。基本上你一个 whisky 40几度也可以杀菌啊。所以大家看电影不是什么兵受伤啦、打仗啊，或者是什么冒险受伤，他要消毒的时候找不到这个，当然不会有酒精啊，那就可能就拿 whisky 出来倒在伤口上面，对不对？然后痛得叫，但是基本上呢，这个有杀菌效果虽然比不上75度，但是有杀菌绝对比没有杀菌好，因为它至少可以杀掉一些即便它不是高酒精度的状况底下，它就忍受不住的这些细菌。是否溶于水？哈，这是我刚刚讲了，就是这个就我刚刚讲的这些东西。然后它还有另外一点道理，就是说水进去之后呢，
在蒸米的过程，这个米本身呢，很容易就糊化、阿尔法化了，就是你水有进去就对了。所以如果你本身这个酒造好市米本身它这方面的功能就是不太容易溶于水的话呢，它可能外壳比较坚硬或怎么样子，然后就让它的外层的淀粉质结合的比较紧密的话呢，长链淀粉很紧密的话呢，你这个水不容易进去的话，就比较不容易煮熟嘛。然后这个阿法化以后我再来谈哈。这各位先不用去研究这个，因为我觉得这是属于酿酒的细节。但是他讲的这个目的就是说，是否溶于水，就是减少醪造的时间，醪造的时间，就是我刚刚提过了，尽量让这个酿造时间缩短，免得产生其他不可控制的变数就发生了。比方讲酒就酿坏掉了，然后这一点其实也可以顺便提到，就是他这边他希望这个酒造好市米本身溶于水，然后最主要是就会散开了，就会散开了。蒸的时候水容易进去，然后蒸好之后蒸在醪造的时候，容易很快跟着水一起就糊掉，就变米汤状了。但是呢，如果说酒造好市米呢，它都能够达到这样是最好。但是有的酒造好市米可能是比较，它不会每个都完全都刚刚讲这些都刚好都满足，它可能刚好这一点比较弱，怎么办呢？这时候呢，就要日本人就会拿那个杉木的那个锤子那个棒子，几个匠人，通常比较低阶的，都会去做这个所谓的，他们叫山蟹，好山蟹，山上的山，蟹是卸下来的蟹，山蟹的动作，就好像你可以把它想成愚公移山，去把那个山给砍掉的那种感觉。其实就是搅拌这个酒米，就对，就是含着酒米和水和蒸米怎么这些混在一起的东西，尽量把它搅从一粒一粒把它搅成像米汤状这样的东西，这样的动作叫做山蟹。好，那如果我能够做到这个酒米可以不用去做山蟹的话，不论用什么方法，我把这个动作给它废止掉的话，把山蟹这样子耗费劳力要弄，可能弄个5、6个小时、7、8个小时这样的，特别在冬天，然后它轮流上去做这个劳力的工作的话，如果能够把它废止掉呢，这样做出来的酒还能够做出酒的话呢，那当然是最好的啦。所以第一个希望米本身就能够自然而然就分解，但是不太可能了。但是第二个是，如果说不是不太可能，是可以啊，但是那个要很多条件要具备，那不然的话你就是要人去拿棍子这边搅啊2、3个人这边搅，那这个东西叫山蟹。那如果说我能够不用山蟹的方式就把酒米能够把它，即便它原来是不好溶解，它都能够后来都是采取特殊的方法让它溶解，就整个就是混在一起变米汤的话呢，那这样子的酿出来的酒呢这样做出来的酒母呢，叫做山蟹废脂，就是废脂就是我不要用了，不要用废脂山蟹，这样讲比较通了。但是日本人他们这放在后面嘛，这个动词放在后面，所以山蟹废脂其实就是我们常见的山废，就是山废酒母。好，这个有关这个酒母的细节呢，我以后再花时间再好好的谈一谈。但是这个部分呢，各位要知道说，这个就除了劳力之外呢，基本上就是我提到醪造时间的问题。它溶于水不溶于水呢，是为什么会影响到酒造好市米的关键，是因为越快溶于水呢，越能够减少其他杂菌的产生，然后越能够减少一些杂味的产生。什么叫杂味？基本上连米的味道，他们都算是杂味之一。米的味道其实就比较偏向是无妈米，就是氨基酸的味道。那这个部分呢，只要记住说，如果说他需要花时间去
花比较长时间去溶解，或是还要做筛卸的动作。即便它筛卸废纸了，但是它已经表明它原来需要花比较多时间去做这种把它打成米浆的状况的话呢，这种不管是生源或者这种筛卸废纸的这样子做出来的酒呢，通常都会米的味道会比较重，果香会比较少。细节我到时候再提哈。然后最后一个就是产量的多寡，这个都很简单，就是如果它都符合上面这些条件，但是它很难种，或是种出来的量很少，即便是天气很好的状况，完全今年是好年份，它产量就是很少的话，那这样的也不是不能算酒造好市民啊。他们当然希望能改良到让他们能够长得多一点点，为什么？经济效益的问题嘛，对不对？中国大陆以前怎么亩产万斤，想起来就很好笑，就是怎么傻成这个样子呢？但是一亩不能产万斤的米，但是他们当然希望提高单位的产量。所以如果说你这个稻米经过改良之后，杂交改良之后，能够让它产量变大，说它本身产量要变大，它这边有提到哦，它有香气哦，稻米的香气哦，这个部分又要谈到跟精米不合问题，但是我就不谈，因为快要1个小时。然后它的酸度啊，然后不易倒伏啊，不容易，它的梗够强壮的话，然后也不容易染病啊。还有一点就是耐寒，耐寒，因为日本它一年只能一次收获嘛，就是说正常状况底下，那如果说动不动就下雪什么的，然后很容易就倒伏生病，或者天气一冷米就死掉的话，那你那一年的那个6个月种米的时间，就是生长季节不是就白费嘛？今年没有米就不能酿清酒啦，对不对？所以以上这几个呢，它都会纳入考量。其实我刚前面讲的是比较偏向酿造技术，最后一点提到了有关什么产量多寡、经济效益的问题啦，然后不易倒伏、不易染病啊、抗寒啊，比较容易出现在我们看到的一些日本酒书里面，他会提到这个米比较不容易染病，然后它比较抗寒，所以它可以种在比较纬度比较高的区域，特别是像北海道，很多米都是改良过的，什么彗星啊，什么风啊，迎风啊，什么那些东西，其实都是比较相对来讲比较能够耐寒的。那山田锦的话，基本上是长在好像我记得是在长野县以上，好像就不容易生长了，所以后来才会开发出所谓的美山锦啊，或者其他的一些酒米。那这些酒米开发的原因，并不是在于说上面这些当然有影响到，但是最主要是它就算有这么多的特色，符合这么多的前面提的特色，但是如果它就长不起来，或是很容易就死掉的话，不耐寒，很容易倒伏，很容易生病的话，那前面讲的都是空谈啊，你总不在实验室里面种米吧，对不对？所以底下这个点呢，其实理论上应该放在最前面来谈，但是因为我们在讲所谓的酒造，就是造酒的适合的米，所以用酿造的角度先去解释前面这些东西，然后最后再提到说你要怎么把它长出来，这个酒米需要什么样的条件？那条件是属于生理上的条件，就是说至少你要能够强壮，不要你要能够长得够多，不要那么容易长一长就长死掉了，或是一冷就冷死掉，那就不行了。那以上这些东西呢，如果能够符合的话呢，我们就称为酒造好市民。但是我的结论已经讲了好几次，结论就是它只是一个充要条件，充要条件就是有最好，没有的话也不见得不行，你就用酿造技术来克服。但是如果它天生就是能够符合这样的状况，其实这个跟葡萄酒有一点点关系，就是说，有些东西在这边就会长得比较好，比方讲说 Pinot Noir 或者 Riesling， 它比较耐寒，所以你今天呢，如果你把它种在，或是它讲耐寒就是不耐热嘛，对不对？你如果把它种在比较不适合的地区的话，它就会长不好。
即使品种是一样的。所以这个东西其实，你要去勉强去类比葡萄跟酒造好事米的话，其实也是可以抓到一些类似的点呐、基本上，甚至连炒菜我们都可以这样讲啊。你如果没有好的原料，或者是原料不要讲好的原料，就是原料太差的话，你这个马铃薯都发芽，你要怎么让它去煮出一个好的西班牙的那种，对不对？那叫什么饼啊？要一层一层这样叠起来那样的饼，你做不出来嘛。好，今天就讲到这里了。这个结束比较快，是因为今天讲了1个小时，我本来想讲半个小时，可是我也没有办法把它切成一半，所以在看的朋友们，这个如果你真的有看到最后，我真的很感谢。虽然我知道很少人看到最后，可是你没有看到最后，我今天几乎整篇全部都在讲的是重点的东西，很可惜，会很可惜哦。感谢大家收看，按赞、订阅、分享。按赞、订阅、分享，按赞也很重要啊。订阅当然会更好，如果你是第一次看到的话，那分享的话，让更多对酒有兴趣、清酒、葡萄酒有兴趣的朋友们能够看。然后，你看我前一阵子上一集还讲到没有，我还没有讲，但是我已经准备要讲那个 whisky 的东西了，特别是要提到这阵子关税的问题，就是所谓的Bourbon Whisky 的部分，好，那我已经不是我准备好资料了，我之前就已经写过了。就是海恩经营这么多年来，我都已经写过很多东西了，好吧？填土之道有道理，海恩，我理想中的餐酒生活，拜拜。